正道，今仔日正道的题目，人为啥走东走西？请曾牧师。亲爱的，这咱同心来祈祷。至圣的上帝，阮伫你的礼拜堂来敬拜你。虽然阮看袂到你，但是阮一生伫军队中间，阮领受上帝你无限的帮助。伫这个神圣的时刻，你的囝儿，阮整个这个大家族，阮做伙伫礼拜堂静静要听上帝你的话，互你的话做阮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。互阮因为你的话，阮就得到通达，目睭就闪开无看迄个虚假。主求你帮助阮人生的脚步，特别扶持阮的囡仔，互因一生无亲像甘露，无亲像无目标的人走东走西。求天父上帝圣神带阮行人生是未嘅道路，愿你的圣神即时降临伫阮的中间。对阮光明，上帝你的应允，阮伫你面前恳求祈祷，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耶利米书第2章36节第1句，因为无读几句，我为着要帮助兄弟姊妹，要邀请兄弟姊妹，更较专心读到这段话伊的重点。伫咧记载圣经，抄写圣经讲第几章第几节的时，若写到 A， 常常拢讲第1段头前段，若写 B 就是第2句第2段。教会的青年牧师有恁读这段话，有一个真要紧的祝福甲目标。恁的人生有一项真大重要的功课，就是找到生命的标杆，找到你人生中间的目标。一生行一条有价值的道路，这是无比的重要。真侪人3年5年换一间学校，3年5年换一个职业。牧师期待上帝祝福恁，伫恁一生中间也未开始食头路，也未开始踏入这个社会，恁会通伫上帝的怜悯、上帝的启示，恁找到对足细汉。恁就开始思考，然后找到恁一生中间上帝要带恁行一条真甘甜、有价值、有意义的道路。今仔这段圣经的话，兄弟姊妹是非常非常的重要，对咱遮有年有岁的人来讲真重要，对恁的囡仔更较重要。因为这段话描写人生中间，通常咱看会到的，就是人生亲像无目标的人走东走西，东奔西跑，敢毋是安尼？咱会当看到咱身边有的人足无彩，伊有能力，但是因为无方向，所以因改换因人生的道路，常常变换人生的道路，前的拢常常是浪费。因为人生每一条行过的路，拢有伊必然的价值。甲伊的意义，亲像咧起一个围墙，起一间厝，咱所贴的砖啊，若常常贴3元5元，你就个无爱顶啊！你永远无度起一间有形有体的厝体。所以人生中间，伫青年、少年、细汉的时阵，有一个真要紧的目标，就是伊找到伊的兴趣。伊的运数，甲伊人生的方向，但是这真困难，因为人拢看到目睭前，独只有历史的主、创造的上帝，伊掌管永恒，伊掌管永远。所以兄弟姊妹，愿这个上帝怜悯咱，互咱一代比一代较好，互咱一代大地。顶一代会更较头，然后因咱看愈远，会令人明白更较侪的智慧甲奥妙。愿今仔这个礼拜，上帝的圣神对咱在座每一个人讲话。伫咧准备甲恁分享的时，我回想我家己
我感觉我是一个真有福气的人。我嘛为着我行过62年，我感觉真有价值。因为对细汉我的父母带我认捌上帝，这个上帝一直到我62岁，我拢感觉伊是一个我一生中间真有价值，也真幸福。我会当跟对伊，跟对伊的话，跟对伊所定着我人生中间的道路。我嘛感觉真福气，就是我的一生只有做一个职业，我的一生真单纯，专心只有一条路。我嘛真感谢上帝，给我无常常3年5年换一间教会，我一生会通甲恁做伙，亲像一个家庭，咱做伙贷款，咱做伙起厝，咱做伙养育咱的囡仔，咱做伙民望，特别互上帝的教会真侪真正诚实的教会。我要感谢上帝，今仔日伫恁的中间，咱做伙做祈祷讲，愿上帝互我一生会当听上帝，也愿上帝听我到一生的路话，也愿上帝祝福恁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，恁有一条稳定的道路。或者爱将你的愿望心意静静来问上帝。咱会当做真侪切话，就亲像经言讲，人心筹划，上帝决断。上帝决定人的一生，上帝定着人的一生。人会当做民望，人会当做计划，就亲像古早人讲，千算万算，不达天一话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成做咱一生的活过。兄弟姊妹，这份的温情写伫耶利米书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今仔日经耶利米书做旧约的经文，因为耶利米书是一本真重要的先知书。对大卫所罗门了后，就是伫主前耶稣也未降生进前1000年，就是大卫。后来到900几年，就是所罗门王。后来就进入先知的年代，因为这个王国慢慢消退，慢慢衰烂，所以这个国家慢慢无遐尼永驻的时，就出现真多的战乱。迄个时阵，上帝兴起先知，包括以赛亚、耶利米。为什么呢？耶利米所描写的就是以色列人走东走西，常常改变因的信仰，念伊信这个神，念伊信这个神。因的人生念伊听上帝的话，念伊搁听这个世间的主张、思想、哲学。愿天父上帝通过伊的圣神，通过耶利米书，互咱明白，其实人类的历史常常不断重新改变。耶利米书中间咧讲起上帝甲以色列人的关系，伊用婚姻、长期圣洁的婚姻来形容上帝甲伊的百姓。耶利米书所讲的上帝，就是亲像一个疼惜伊的妇人人的新郎，伊甲以色列人这个竞选的民族，对所有的民族中间所特别竞选的这个以色列人，伊甲伊当作是伊要一生建立婚姻的圣洁的新娘。这就是耶利米书伊咧讲起上帝甲人迄个关系足特别的所在。所以恁可能会感受到，伫新约中间有讲到，耶稣就是教会的新郎。新约的教会就亲像装他好势、真水的新娘，要来就近这个耶稣，然后成做一个圣洁的新约，进入一个稳定的时代。伫这种的期待中间，耶利米书有讲到上帝伊心中的不甘，因为伊所听的人竟然婚外情，伊用安尼来形容。因为伊所听的以色列人常常无定着走东走西，所以耶利米书一个真要紧的主题，就是咧讲起
忠实、专心、坚持、听候。愿今仔日个礼拜牧师甲恁分享的圣经，会当互恁对心中明白，也会当对心中开始思想讲，我要怎样成做一个信实的人、忠实的人，忠心耿耿，一生专注仰望。我一生要选择一条路，对我少年到年老，专心认真行一条是未过的道路。这就是今仔日圣经要甲咱讲的话。也这咱安静问咱家己，到底我的一生怎样？你满意吗？真侪人真苦楚，伊并不是真快乐，因为走东嘛无欢喜，走西嘛无欢喜，因为找无到上帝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想要爱得到什么种的人生？我们期待拥有什么样的生命？这就是今仔日的金句。咱所渴望的是什么？所以兄弟姊妹，安静敬虔祈祷，上帝应答每一个人的祈祷。唔通烦恼，唔通焦急，这个上帝永远的听候咱，听候咱伫走东走西了后，咱会当安静落来，甲伊讲：天父上帝，我已经足忝啊！伫这个时阵，我倒来找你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因为这个世间人有一种的特性，坐袂牢，安静袂落来。恁同意吗？今仔日有真侪的精神疾病，包括一种病叫做 ADHD。AD 就是专注力不足 ，HD 就是过动。今仔日有真侪囡仔，因伫成长的过程中间，因无法度做好真好的学习，就是因的专注力，甲因过动的倾向。互因伫因的成长的过程中间有困扰。兄弟姊妹 ，ADHD 无介可怕，有一种肉体 ADHD， 另外有一种叫做灵魂、情绪、感情的 ADHD。兄弟姊妹，一个人若愿意承认家己走东走西。追求这个上帝，这个上帝的圣心就要互咱安定。亲就代表讲，上帝将伊的话安定伫天，上帝将伊的话安定伫天，永远无改变。伊的意思就是讲，日月星辰所有的轨道永远不改变。咱来看这礼拜的日食，日环食，真侪科学家拢会当预测，因为每一粒星因的循环，拢有伊一定的轨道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来到主的面前求上帝安定咱的心，永远无摇动。求天父上帝对恁讲话，代表伊讲一句真苦口婆心的话。伊讲世间人亲像影，因无用刺刺，实在无彩工。我毋知兄弟姊妹，恁有对心中有一个同感？咱一生劳苦、忧愁所得到的，到底是什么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毋是讲人的一生是70岁的劳苦忧愁。愿人基督徒拢讲哈利路亚。人的一生是70，永壮讲到80，但是其中就是试看上帝稳定的滋味。阿们嘛，愿天父上帝互咱无用刺刺，无彩工，反倒等，互咱的一生对细汉受上帝祝福，互上帝祝福。伫国语叫做祝圣，祝圣的亲像牧师咧主持圣餐的时阵。将这个饼给摕起来，
我主耶稣求你祝福这个圣餐的饼，互伊成做你的恩典，牧师甲伊擘开。上帝若将咱的生命甲伊祝福，伊拍开的时，这个生命就会成做上帝活命本身伊的本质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通过今仔日2节的圣经，无论是耶利米书，无论是希伯来书，拢会当帮助咱看到人生中间一种真明显，但是真侪人受搅扰、无能无力的，就是走东走西，常常找无家己的道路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恳求圣神帮助咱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，咱安静敬虔，每一个人伸出你的手，甲上帝祷告，主求你看我，行你爱我行的道路。愿上帝祝福恁享受一生的道路。愿上帝祝福恁享受一生陪伴恁的上帝。愿上帝祝福恁享受恁一生存在的每一日，互你担着你感觉讲，我的一生实在是一个有价值、佮幸福的人生。那安尼，今仔日的圣经最主要咧讲起一个真重要的主题，就是专注、坚持、等待。这3项个性拢是能力，有真侪人坐袂牢，对无？今仔日这个时代吼，你若有手机啊，你就手机啊，甲你捆绑啦，绑架。因为你的手机啊中间常常有 Line、有 Facebook， 常常会甲你点一个、点一个、点一个，啊，你无代无志，你就常常摕起来，甲伊看。当然，这是一个真好的工具。今仔这个时代，基督徒常常有 ADHD， 就是专注力无够。就是伤过好动，无法度安静伫上帝有意义、有价值、重要的道路顶悬，伫伊的圣殿内安静、静静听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每一个人，咱的灵魂静养。像今日咱所念的圣诗，第2条圣诗讲：，互我的灵魂静养，为着你的名，带我行伊的路。主帮助咱，所以兄弟姊妹，这是今仔日的金句。我用这段的金句来邀请兄弟姊妹，恁安静思考，恁的愿望是什么？恁敢真正确定讲，耶和华上帝，你是我的愿望？代表讲，我的指望在于你。这个圣经不是用问号。代表伊讲，我听候什么？我听候你，我听候什么？因为你是我一切的愿望。伊是用肯定句，但是所听兄弟姊妹，咱做基督徒到今仔日，咱要阁用疑问句吗？还是肯定？伫咱的心中讲，上帝啊，除了你以外，我一生对今仔日开始。无阁再有任何一个主人，上帝啊！对今仔日开始，我无阁再有另外一个上帝，因为无一个上帝比你阁较值得我一生的倚靠甲军队。愿主感谢咱今仔日的宣告，伊真正成做咱一生的愿望。咱找到一个咱会当用一生来军队乱舞的上帝。虽然咱看袂到，但是咱知影，伊伫什么种的情形、什么种的时刻，伊的确陪伴我。这对圣经中间所讲，人的日子如何，人的日子怎样，伊的力量也怎样。因为基督徒相信这个看袂到的上帝，伫我逐时刻、逐种的情景中间，伊拢是掌管我生命的上帝。伊要引带我用推用拐，带我行过死荫的山谷，最后带我到安静的水边，最后进入伊永远的圣殿，就是甲上帝合一，享受一个
充满稳定甲疼的人生。兄弟姊妹，愿上帝将这种的祝福放伫咱的内底。所以利未书伊所讲这段话，其实是带有真深的，亲像一个长辈的唔甘。伊看到伊的兄弟姊妹以色列人，一个遐尼有价值尊严的上帝，为什么我兄弟姊妹伊看袂明白？所以利未伊对心中有真侪一个长辈的着急甲唔甘。伊最要紧整个的培训来讲起上帝的唔甘，但是最后伊所讲的，就是这个人若定心倒来到上帝的面前，因的生命就要领受一生的稳定。所以伫耶利米书的后壁，耶利米哀歌第2章，伊就讲到上帝的恩慈每一透早换新。这是咱的教会常常爱宣告的圣经节。上帝的恩慈，天天每一个清晨都更新。这意思就是讲，伫一生的中间，一生到每一日，上帝拢用伊的恩慈来养饲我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你愿意经历这种的祝福吗？愿咱伫上帝面前，咱个定心头了定，咱甲上帝祷告。上帝，当我的心走来走去，亲像墙头草的时，主求你帮助我。会记得耶利米甲我提醒讲，唔通走东走西，爱定着，爱专注，爱坚持。虽然目前也未得到，但是安静听候。求天父上帝甲恁讲话。所以基督徒专注伫家己的信仰，是一个真要紧的功课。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，甲咱提醒，做代志若无专心的人，有一句国语叫做虎头蛇尾，经常换跑道。愿咱养成一个性格，不是说不要改变，而是不要随便改变。今仔这个时代所追求的，其实就是善变，太容易改变，甚至连你改变的时，你嘛唔知这个改变到底是好、歹、对、唔对。求天父上帝的圣神将伊的话放伫咱的内底，因为耶利米书中间有真多的重要，拢用安尼做开始，有真多经文拢用安尼做开始。耶利米书中间常常讲耶和华的话。然后讲临到啦是啥。所以耶和华的话，这种的圣经的开始出现伫先知书中间，是一个真要紧的，唔是讲牧师的话，嘛唔是讲讲道的话，伊是讲上帝的话，耶和华的话临到。耶利米书这本册内底有一个真重要的特质，就是咧强调上帝讲话。当然，伫伊个讲话出来时，会产生无共款两种的态度。一种就是恭敬、认真听的人；一种就是拄久无啥咧插伊，无爱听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，咱用以色列人即个历史的记载经文故事，所以咱会提醒。一生无离开上帝的话，这就是代表讲你的话正做我脚前的灯，做我路上的光，迄个意思。上帝的话要带咱行，伊所定着感动，伫你少年中间，你就看到你的人生的一个方向，然后头壳累累行5年、10年、20年，还搁咧行，直到有一日你年老的时。你恍然大悟，讲上帝，我才知影，原来伫我少年的时，你予我的感动不是偶然。上帝，你予我的感动，不是无意义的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互咱会通坚持咱甲上帝的关系。耶利米书所讲的，就是上帝伊心疼，就是讲伊所疼的心爱人。
为什么婚外情？这个上帝在天后，伊用一个深情款款，真正这就是咱伫个情的中间互相的听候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做基督徒，咱知影上帝是怎样听咱。牧师拄则甲恁讲的，就是伫这个所在。以色列人到最后，因对心中安尼祈祷讲：当我回想过去的事，当我回想上帝过去所讲耶和华的话的事，我忽然在了解，我一切愿望对上帝来，而且这个愿望，上帝无讲白贼，上帝所讲的话一定信实。上帝伊用各种的慈爱温助，上帝的里面用不自觉的爱，会记无？无就讲无任何的事，无任何的人会当假当上帝对我的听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亲像这悔改的以色列人，咱搁一摆用上帝的话甲上帝讨讲。上帝，这是你的话记载伫圣经。我讲阿们，所以你互这个话加做我一生每一日透早。当我每一日天开我的目睭，迎接每一个新的日子的时，是主你的恩慈临到伫我的生命中间。中文的圣经和本并无讲到恩慈仁慈这个字，中文的圣经只有讲每天早晨都是新的。意思就是，每一日的生命，每一日的心，新的代志，新的生命，新的快乐，伊无写作明。但是8月2的圣经，因为23节念做伙，所以伊就甲伊讲，主的仁慈，逐早起换新。阿们。愿上帝祝福你每一个兄弟姊妹，天天经历上帝的恩典。阿们嘛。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听咱的祈祷。因为上帝所讲的话永远未改变。希伯来书第6章18节，伊讲有2项事永远未改变，因为上帝未讲白贼。对2项代志：第一，上帝应允；第二，上帝所立的约。上帝所讲出的应允，上帝所立的约，无论是对咱讲，还是写伫圣经中间。希伯来书就是整个以色列人伊的历史的总结。希伯来书伫圣经中间伊的地位，就是旧约老长所有的犹太人的历史所讲的发生的代志，伫旧约中间所有的，来到新约的时阵，用希伯来书做最后的回应甲总结。意思就是讲，2000年前，阮的阿祖伊的上帝。今仔日甲阮耶稣以色列人建立的教会，这个上帝拢共款，所以伫迄个中间记载话非常重要。希伯来书第6章18节讲，上帝所讲的事、定到的事，2项代志永远未改变，就是上帝的应允，上帝所立的约。兄弟姊妹，谦卑、敬虔，甲上帝建立你生命约，你甲上帝讲，上帝我伫遮，然后你甲上帝说，上帝请你来，建立咱甲上帝的约，咱的生命要分别为圣，分别做圣，有所为有所不为。求天父上帝帮助恁了解，圣经咧讲上帝是信实的，耶和华是好良善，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伊的信息到万世代，耶和华的信息，伊的意思就是讲，上帝绝对无讲543的话，上帝绝对无讲白贼的话，伊所讲的话，拢带有开力。愿天父上帝将伊的话放伫咱的内底，咱掠条上帝的应允。所以，佮落去这节圣经安尼记载讲。咱才会追求伊的保守的人，咱受到伊的话深深的激励，咱就爱掠条伊的应允，甲伊所立的约。然后，这个约就是愿望，伊将伊定着愿望放伫你头前的人生。
上帝予我有我的愿望，上帝嘛要予恁每一个人有恁但个人的愿望。愿天父上帝听咱的祈祷，心头了定。希伯来书第6章19节讲，因为这个愿望，所以咱心灵这个灵魂会定，咱灵魂会定，咱来锁伫绑伫什么所在？伊讲抛在该等伫帐幕，帐幕就是礼拜堂中间的至圣所，迄个场位。以色列人因的礼拜堂中间有头前段、后壁段，拍开迄个窗帘，伫内底就是上帝家己。所以意思就是将你的祈祷、将你的愿望放伫上帝的手中，坚固无摇动。主听咱的祈祷，所以用今仔日的所有的圣经的经文，我想要甲恁做3个祈祷：第一，专情；第二，专信；第三，专心。专情的意思就是，你要真正将你整个的感情甲上帝结连。所以，一个基督徒若无用真正的感情，只有用理性，咱真困难加做一个成熟的基督徒。所以，这是圣经为什么要用婚约来表明人甲上帝的关系？伊毋是用拟人化、用人的经历来做想象，毋是。伊伫迄个所在要互人知影讲，这种的关系是建立伫上帝的听。第二，咱爱相信上帝的话。无论咱听到什么足济的无共款的主张，但是咱定心倒来到伫圣经的面前。你听到真多的主张，但是咱用偌尼多的时间来问上帝啊，这主张甲你的话有一致吗？是听这个世间的声较重要，还是听上帝的声较重要？恁家己做决定吧。是听这个世间的声较重要，还是认真和上帝的圣经、上帝的话对你讲话较重要？恁家己做决定。牧师已经甲恁讲了，恁的决定恁家己负责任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互咱伫今仔日咱做祈祷讲，主求你互我专情伫你甲我的关系，互我真心真性真力真意，伫你的话顶悬，互我成就你的国甲你的义。伊的意思就是，互我专心用你的教会，用这个信仰的大家庭，用上帝你所疼痛这个分别最成受拣选这群人，这群人就是我的兄弟姊妹，我用我所有的感情，甲因三千斤。求天父上帝甲阮三甲弟弟，这是应允。耶稣讲，恁若想祈祷，追求上帝的国度，甲伊的公义，所有一切恁需要的，上帝拢要加添互咱。既然相信的人，求就得到，找就拄着，拍门要甲恁开。主帮助恁了解上帝的话，永远未改变。拄则圣经讲，上帝所定的2项，永远未改变。上帝无讲白贼。好好想，这句话是当真的吗？咱甲上帝讲，就算做我未明白，你到底有啥物计划？但是我相信，你对我讲的话绝对无白贼。所以求你帮助我，互你的话永远未改变。伫500几年前，咱的教会开始，天主教甲基督教，伫16世纪、16世纪，因为宗教改革分开的时，迄个时阵，咱的信仰的长辈，就对圣经讲到5项的坚持。阮坚持上帝的话是绝对的权威，伊叫做 sola scripture， 伊的意思就是独只有上帝讲话。
佮有5项，就是我一切，毋是因为我的行为好，上帝祝福我，是因为耶稣基督。这叫做唯独耶稣基督，唯独圣经，唯独信仰，因信称义，唯独荣耀上帝。但是今仔日真侪教会已经无感觉，教会有管理讲绝对会主张。500年后，今仔日的教会，伫真侪今仔日的时代的思想、主张、意念，甚至连教会嘛感觉，教会无管理讲绝对的主张。我同意一半，因为教会不等于上帝，所以教会袂当自认为伊所讲的每一句话拢绝对对。但是另外一方面，我讲这是绝对的，就是若假使这种的主张是对圣经来，我个人我感觉伊是绝对的，无论别人安怎想，那是圣经的讲法。我愿意谦卑承认，我曾好生，我的智慧，我的想法，我的能力，也有真多，我无法度了解。但是我顺服上帝所讲的话，所听呀，这关咱伫今仔日的圣经中间，咱会记得，咱的信仰的前辈对圣经也好，对教会也好，常常拢咧甲咱指导，甲咱开帖。所以代表伊记载伫诗篇119篇中间，伊讲：耶和华你的话安定伫天，直到永远。耶和华你的话安定伫天，直到永远。耶和华你的话甲天同存，耶和华你的话与天同存，亘古不变。一个是台语，一个是国语，拢是咧讲起耶和华的话与天同存，永远不改变。求天父上帝帮助，独独耶稣是咱一生的主，独独圣经是咱生命唯一的指导，独独是因为主的怜悯甲恩典，咱才做基督徒。独独是因为咱信，所以咱称义。咱的一生的年日，独独是为着要荣耀上帝。人毋是要夸口家己，是要荣耀这个手术活命、创造天地的上帝。愿天父上帝帮助，这就是一个咱的信仰的前辈，上一任的教宗，伊是一个伫欧洲非常受人尊敬、圣经的指导者。后来才对天主教上要紧的教宗，伊面对着教会真多的冲击，伊讲出一句话，伊讲：我一生最大的期待，就会当用圣经的话，甲我教会兄弟姊妹指导指明，因为今仔日世间人活伫一个相对主义的时代，伫迄个相对主义人就亲像草，风吹走东走西。伊讲教会有一个真要紧的责任，就是甲人讲上帝的话，教理训练真理，互基督徒不再随波逐流。愿天父上帝帮助，也这恁家己想，建立恁家己的信仰。教会是陪伴者，独独只有恁愿意伫上帝的面前承认讲：主啊，我愿意将我一生仰望你。迄个时阵，你才是真正的基督徒。独独只有你愿意拍开心门，这个上帝才是真正你一生的依靠。绝对毋是因为恁有感动，伫听到牧师的讲道，安尼就有交验，毋是。信仰是真真正正属于每一个个人家己的。静静听，愿恁有迄个福气，听到上帝的声。如果圣经若毋是你的主张，安尼这个上帝都毋是你的上帝。你会找到伫你的世间中间有太多你的偶像。如果你若无愿意接受圣经做你绝对的智慧，那安尼这个世间真侪你
心无的迄个偶像，就是你的上帝，包括咱家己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了解，无本末倒置。这是顶礼拜我甲恁分享的一个感触。上帝的旨意甲咱的 desire， 咱的欲望，上帝的旨意甲人的欲望，有时是冲突的。所以保罗才会讲：我心所爱的好，我做未来；但是我所无爱的歹，我无法度拒绝，无法度拒绝。我的旨意，我的欲望，哪会当甲上帝迄个大富大贵？我用这种真粗俗的话，兄弟姊妹，人类哪会当甲上帝追求上帝？咱的欲望甲上帝。咱要食做一个圣洁的生命开始，请唔通本末倒置，混为一谈。最后，兄弟姊妹专心伫什么种的代志？专心伫有价值的代志。时间的缘故，我要将这个主题讲无了的信息，以后才搁甲恁分享。咱专心伫生命中间有意义的代志，人生足短啦。我到62岁，我也无感觉我是乌日桑啦。其实我已经毋是乌日桑，我应该是阿公啊。我到62岁，我也想讲，我若要甲跳起来，一竿我就一定跳得起来，因为我还阁停留伫我伫少年迄种的感觉。人生足短，兄弟姊妹，趁少年追求，放落荣华富贵这种的追求，来追求真正有意义甲有价值的代志。主祝福恁，嘛祝福恁的囡仔，互恁的囡仔因的生命，因为上帝伊的旨意甲计划，因的生命更较有价值。圣经中间有上少少有2个圣经节，对因的默想有帮助。耶稣讲：“我就是真理、活命、道路。”这句话当帮助恁对有价值的人生做真好的思考。第二就是保罗所讲：“如今所存，现今所存有信心、有傲慢、有仁爱。”这2个经文拢会当帮助咱找到什么会当互咱的生命更较有意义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。彼得讲。恁就要约束恁的心，谨慎、专心、谨慎、专心，这就是专注。上帝为着所听伊的人，为着听伊的人所有备的，愿咱来领受，主将一切祝福放伫咱头前，心头了定，坚固无摇散。当咱阿们的时，咱的心真正来交付咱的上帝。上帝的圣神被陪伴恁到一生的路尾，上帝的圣神被陪伴咱到世界的尽头。咱当心来祈祷。至圣、至大、至尊、天顶的上帝，愿感谢你对阮讲话。活命的主，我将我一生摆伫你的面前，求你甲我分别做圣，祝福阮。教会的主。求你掌管所有大大小小、少年人、老人，伫今仔日阮敬拜时，你掌管阮的一生，带阮到世间的尽头。这是你的应允，是阮心所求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